并不那么知道，我们要带大家来看的是下个星期就要过年了，冬笋可以说是相当应景的食材，但是去年冬天水气不足，几乎没有量产，导致价格创新高，但是今年受到了几波冷气团还有寒流影响，又夹带水气，让冬笋的产量回稳。目前台北果菜市场的零售价格平均每台斤呢是284.4元，但是越接近过年需求量大，价格恐怕再飙涨。另外呢，就是很多人都喜欢吃草莓哦，但是苗栗大湖的草莓去年受病虫害影响，再加上目前呢刚好是一二期花的交接期，产量少，市场上零售价格也变贵了。来到苗栗大湖的草莓园，昂弟弟的草莓长得饱满又大颗，但现在草莓价格贵桑桑，比以往贵上1到2成。台北果菜市场零售价每台斤飙破600元，产地价至少也要500起跳。病虫害的关系，大概减产了40%左右。大湖草莓去年植株萎凋病以及多重病害复合感染，导致今年产量大减，加上过年前夕需求量大，以及一二期花交接，才会直接影响价格。去年这个500块嘛，今年的话卖到550。需求比较高的情况下，产量又下降，当然价格就会比较高一点。果农表示，草莓第一期量少，价格本来就高，进入第三、第四期后，产量增加，价格也会逐渐回稳。另外月接近过年，价格可能会跟着飙涨的，还有南投路过的冬笋。今年有这个笋农拿着锄头，不断往土里挖呀挖，花没几秒就挖出一颗大冬笋，积了满满一整篮，产量真的比去年多，还要更多。像三分之一啦，去年都真正大概无诶。几波冷气团跟寒流夹带水汽，让冬笋产量跟着提升。根据鹿谷乡市场行情，最近一个礼拜每百公斤价格最高来到3万，也就是每公斤300元。至于台北果菜市场零售价来到平均每台斤284.4元，增加大概50%左右。价格的话是趋于比较平稳。由于冬笋是过年应景食材，尽管目前价格还算稳定，但越接近年节需求量越大，民众想省荷包还是越早买越划算。记者南投苗栗综合报道。